剑妈，这位在剑来世界里堪称传奇的存在，其来历究竟藏着多少令人胆寒的秘密？为何他能稳坐全书最无敌的宝座？哪怕是跻身13境巅峰、名动天下的阿良，在他面前都显得黯然失色，沦为陪衬。更令人费解的是，身负无上神通、俯瞰诸天的他，为何最终会将目光定格在陈平安这样一个出身微末的泥腿子身上？答案藏在他那远超世人想象的显赫来头里。剑妈诞生于诸神林立、神威浩荡的远古天庭，并非寻常神奇，而是坐镇秩序中枢的5大至高神灵之一，专职执掌刑罚，审判那些作乱的妖族与亵渎神明的叛逆之辈。这份权柄与地位，足以比肩后世剑气长城那位号令万剑、镇守天下的首席剑官，是真正站在诸天权力与实力金字塔顶端的存在。回溯2万年前的岁月，彼时的剑妈已然登上15境的剑道巅峰，修为深不可测。他的剑极尽杀力聚散之威，每一缕剑气都裹挟着毁天灭地的杀气，放眼诸天万界，竟难寻一合之敌。在那个神魔并起、纷争不断的年代，剑妈便是远古天庭最锋利、最无坚不摧的一柄剑。他曾奉天庭旨意，率领神兵征伐天地四方，所到之处，叛乱平息，妖邪受首。剑锋扫过，妖族那些不可一世的神级强者，其残躯竟能堆砌成连绵不绝的山脉，滚烫的鲜血汩汩涌出，漫过苍茫大地，直上云霄，将澄澈的天际染成一片猩红。就连高悬9天的诸天星辰，都被这股血腥气笼罩，化作了血色残阳的模样。世人眼中珍稀无比、可遇不可求的藕花福地这类洞天秘境，在剑妈眼中不过是微不足道的玩物，那不过是他当年随手一剑撕裂乾坤之后，从9天之上坠落人间的小小天地碎片罢了。彼时他挥剑之时，剑光璀璨到了极致，漫天星斗在他的剑辉之下都失去了原本的光芒，沦为暗淡无光的萤火。所谓的星河璀璨，不过是他一剑扫过之后，散落在诸天各处的微弱剑意余韵，何其震撼，又何其苍凉。可当剑术登临无人能及的巅峰，当天下再无敌手之时，剑妈却陷入了前所未有的极致迷茫。他的剑道之路已然走到了尽头，再也没有半分寸进之地。昔日让他引以为傲、赖以立足的剑，此刻竟成了一种沉重的折磨，时刻提醒着他前路的荒芜。在无尽的迷茫与挣扎中，剑妈做出了一个惊世骇俗、足以震动诸天的决定。他毅然剥离自身部分，凝聚了千万年的神性，将其融入天地灵材之中，锻造成一柄拥有自主灵智的长剑。这柄剑便是世间第一位剑灵，从此代他执掌杀伐，延续他的剑道意志。自那以后，无数岁月流转，剑妈便如同一位行走在黑暗中的杀神，所过之处，神魔必退，万灵俯首，再也无人敢轻易与他争锋。而这位远古杀神之所以会出现在离珠洞天这方小小的天地，背后藏着一段跨越数千万年的往事。那是一场足以颠覆诸天秩序的惊天大战，战火燃起，生灵涂炭，天地间一片哀嚎。为了阻止这场浩劫的蔓延，为了拯救天下苍生，剑妈毅然挺身而出，以自身凝练的道运为引，独自承担了天下间所有剑修的因果业力。这份沉重的负担几乎耗尽了他的神力，却也成功平息了这场旷世风波。也正是因为这份舍己为人、以身殉道的大义之举，剑妈在历劫之前，将自己亲手铸就的那柄剑灵留在了浩然天下的宝瓶洲，藏于隐秘之地，静待一位真正契合的有缘人出现，继承他的剑道。这一等便是悠悠万年。万载岁月里，山河变迁，沧海桑田，剑妈见证了一代又一代天才的崛起与陨落。他见过无数精彩绝艳之辈，他们有的天生道骨，修行速度1日千里，有的智谋无双，能运筹帷幄于千里之外。可这些人没有一个能真正入得了剑妈的眼，他们的心性要么被功名利禄所裹挟，在追逐权势的道路上迷失本心，要么被大道规则所束缚，不敢越雷池一步，终究难成大器。剑妈要找的从来都不是天赋异禀的奇才，而是一个纯粹至极、能坚守本心的剑道实践者，一个能让他看到剑道新可能的传承者。3000年一度的斩龙台之战，在世人眼中是群英荟萃、决定未来格局的巅峰对决，可在剑妈看来，不过是一群孩童过家家般的嬉闹。偶尔看到顺眼的兵器，他便会随手捡起把玩片刻，随后便弃之如敝履。漫长的等待中，剑妈甚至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。他原以为自己会像一缕孤魂野鬼般，在无尽的岁月长河里慢慢消散自身的灵气，最终彻底湮灭在天地之间，无人知晓。直到离珠洞天即将破碎的前夕，一个清瘦的身影悄然出现在廊桥之上，枯坐了整整一夜。月光洒在他的身上，勾勒出坚毅的轮廓。那人便是齐敬春，一位足以立教称祖、心怀天下的读书人。他此行而来，只为求剑妈看一眼廊桥之下那个不起眼的少年。夜色渐退，东方泛起鱼肚白，破晓的曙光驱散了最后的寒意。剑妈终究还是动了恻隐之心。齐敬春的为人，他早有耳闻，能让这位心怀苍生的读书人如此看重的孩子，定然有着不寻常之处。
他想看看究竟是怎样的一个少年，能让齐静春不惜耗费心神，彻夜等候。可当剑妈见到陈平安的那一刻，心中的期待瞬间化为失望。眼前的少年身形单薄，穿着洗得发白的粗布衣衫，资质平平无奇，甚至连书都没读过几本，浑身上下看不到半分见到大家的影子，与他万年来见过的那些天才相比，简直判若云泥。百无聊赖之际，剑妈忽然想起齐静春离开之前曾动用大神通截留了离珠洞天近10年的光阴长河，将其藏在了廊桥之下。反正闲来无事，剑妈便坐在廊桥之上，一边缓缓梳理着垂落肩头的长发，一边漫不经心地注视着水中流转的光阴画面。画面里清晰地映照出陈平安这些年的点点滴滴，有他走街串巷靠帮人跑腿换取微薄收入的艰辛，有他面对旁人算计与刁难时的隐忍与坚守，有他帮街坊邻里磨刀时的认真与善良，更有他藏在心底从未改变的那份执拗与纯粹。这些细碎的片段拼凑出一个平凡却又无比鲜活的少年形象。完整看完了少年的所有悲欢离合，剑妈心中的波澜渐渐平息，依旧没有松口答应。就在这时，齐静春残存的魂魄再度寻来，他的身影有些虚幻，脸上带着一丝难以掩饰的怅然，轻轻叹息道：“看来我们都对这个世界很失望。”就是这一句简单的叹息，却如同惊雷一般，狠狠击中了剑妈沉寂万年的心弦。他与齐静春都是心怀天下之人，却也都见过这世间太多的黑暗与不堪，这份深入骨髓的失望，让两人产生了强烈的共鸣。剑妈沉默了许久，终究还是缓缓点了点头，答应给陈平安一个机会，也给这浑浊的世界一个机会。得到应允后，齐静春便让陈平安走上廊桥。少年怀着最纯粹、最敬畏的心境，伸出双手，郑重地接过了那柄承载着剑妈神性与剑道意志的剑灵，成为了新任持剑者。此后的日子里，陈平安靠着平日里省吃俭用攒下的铜钱，买下了离珠洞天的5座山头，意外成了小镇上的小财主。但他并没有被眼前的安逸所迷惑，更没有忘记与齐静春的约定。他毅然决定亲自送李保平、李保平等伙伴前往山崖书院求学，让他们能获得更好的成长机会。远游出发之前，剑妈第一次在陈平安面前露出了自己的真容，那是一副风华绝代的模样，气质清冷又带着一丝温柔。纵使陈平安的修行天赋远不及当年的自己，剑妈还是心甘情愿地认他为主。而陈平安口中那句带着真诚与依赖的神仙姐姐，如同春日里的暖风，也成了击溃这位远古杀神心中最后一道防线的关键，让他冰冷的神性之中悄然泛起了人性的暖意。剑妈与陈平安定下了100年之约，要求他在100年之内达到炼气士境界，夯实修行根基。他心中清楚，以陈平安此刻的神魂体魄，根本无法承受自己身上那股磅礴的神性气息，稍有不慎便会神魂俱灭。可终究还是心软了，他不仅没有为难少年，还特意留下了3道蕴含自己剑道精髓的剑气，以及一块唯有助武境修士才能催动的护身玉牌。这3道剑气既能在关键时刻护陈平安周全，也能在他修行遇到瓶颈时为他指点迷津。而那块玉牌则是最后的保命底牌，能帮他抵御致命危机。为了让剑妈能悄无声息地离开小镇，暗中护佑陈平安的成长，齐静春不惜以自身大道为代价，亲自前往道祖座前，求得一柄能遮蔽天机的荷叶伞。这柄伞能隔绝一切窥探，让剑妈的气息不被诸天强者察觉。但与此同时，齐静春也向剑妈提出了一个恳请，不要过多干预陈平安的成长。他希望少年能凭借自己的力量一步步成长，在磨难中锤炼心性，而非依靠外力一蹴而就。为此，他特意约定，在陈平安达到10境之前，剑妈最多只能出手相助一次。剑妈理解齐静春的苦心，点头答应了这个请求。可他终究放心不下这个刚刚认主的少年，依旧在暗中默默注视着陈平安的远游之路，时刻准备着在他遭遇致命危险时挺身而出。陈平安的远游之路并非一帆风顺，途中他因意外动用了剑妈留下的剑气，无意间引发了文胜一脉的内讧。文胜老秀才得知消息后，急得跳脚，生怕这场风波会影响到陈平安的成长，更怕辜负齐静春的嘱托，于是匆匆赶来，想要化解这场纷争。可就在他即将抵达陈平安身边时，却被剑妈半路拦下。剑妈眼神冰冷，周身杀气萦绕，他此次出手，既是为了保护陈平安，更是为了替齐静春讨回公道。文胜一脉的纷争本就与齐静春的陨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，他当场布下一座杀气滔天的剑阵，万千剑气环绕，直逼老秀才，气势骇人。老秀才被这股恐怖的杀气吓得头皮发麻，瞬间明白了剑妈的用意。他灵机一动，急忙提出让陈平安亲自出手问剑。这样一来，既能化解文胜一脉的恩怨，也能借助这场对决助陈平安感悟剑道真谛，提升自身实力。剑妈闻言沉吟片刻，觉得这个提议颇为合理，便欣然应允。随后跟着老秀才一同进入了他的山河画卷之中。进入山河画卷后，老秀才本想借助画卷中的碎山险峰，给陈平安制造一些压力，让他知难而退，明白自身与顶尖强者的差距。
可他万万没有料到，在剑妈的暗中引导下，陈平安的剑道潜能被瞬间激发。少年眼神坚定，手握剑灵，毫不犹豫的一剑劈出。这一剑看似平凡，却蕴含着最纯粹的剑意，裹挟着剑妈传承的神力，竟直接破开了山河画卷的重重束缚，剑气穿透画卷，直奔远方。远在中土神州的碎山护山大阵，乃是顶尖修士耗费心血布下的防御大阵，坚固无比，却被这道余威未散的剑气一剑洞穿。剑锋的余威更是直抵碎山山前，震得山体微微颤动。这一剑的威力已然达到了13、14境修士的恐怖水准，就连老秀才都惊得目瞪口呆，再也不敢小觑这个看似平凡的少年。一剑攻城，陈平安也因耗尽了全身灵力，加上神魂难以承受如此强大的剑意反噬，直接陷入了沉沉昏睡之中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缓缓醒来，发现自己竟站在一座宏伟无比的金色拱桥之上。这座桥横跨在远古天庭的云海之间，散发着神圣而古老的气息，正是剑妈当年所处的远古天庭遗迹。而这座金色拱桥也成了日后陈平安重筑长生桥的核心原型。少年这一剑的惊艳表现，让剑妈心中重新燃起了希望，她终于找到了那个能继承自己剑道的真正传人。临别之际，剑妈做出了一个重要的决定，将原本定下的100年之约缩短成了甲子之约。她相信，以陈平安的心性与潜能，定然能在60年内完成目标。约定之后，剑妈便前往龙脊山，开始了漫长的磨剑之路。她要借助龙脊山的天地灵气，进一步淬炼自身剑意，为日后可能出现的大战做好准备。而陈平安则按照既定的路线，南下剑气长城，专心重筑自己的长生桥。在剑妈剑意的滋养与自身的刻苦修行下，陈平安身上的剑气日益精纯，就连剑气长城的传奇人物陈清都都对这个少年刮目相看，暗中关注着他的成长。后来老龙城爆发危机，陈平安遭遇生死险境，危急关头，他果断捏碎了剑妈留下的玉牌。远在龙脊山的剑妈感应到玉牌的碎裂，瞬间破开空间，跨万里之遥驰援而来。他一现身便释放出滔天杀气，硬汉实力雄厚的亚圣一脉凭借一己之力为陈平安讨回了公道，将所有危机彻底化解。不久之后，蛮荒天下大举入侵，浩然天下，战火蔓延至剑气长城。剑妈毅然降临剑气长城，与陈平安立下生死与共的约定，是要与这座守护浩然天下的雄关共存亡。在后来惨烈的保平州保卫战以及凶险万分的天外战场之上，剑妈始终陪伴在陈平安身边，与诸天诸强联手，奋力斩杀蛮荒阵营的披甲者。哪怕在激战中耗尽了大半灵力，他依旧没有丝毫退缩，反而抽出时间悉心教导陈平安剑术，帮他夯实修行根基，指点他领悟更高深的剑道真谛。期间，兵家老祖曾试图干预战局，阻碍陈平安的成长，剑妈毫不犹豫地挺身而出，凭借自身强大的实力，硬生生逼退了这位顶尖强者，为陈平安扫清了障碍。再后来，已成新天庭共主的周密设下惊天死局，将陈平安与剑妈逼入绝境，逼迫他们二人只能有一人飞升，另一人则要留在下界承受毁灭的命运。为了保护陈平安，也为了守护天下苍生，剑妈毅然联手三教祖师，不惜耗费自身本源神力，对周密发动了致命一击，成功重创这位野心勃勃的新天庭共主。最终，陈平安以自身纯粹的人性驾驭剑妈残存的剑意，凝聚全身力量，一剑劈出，彻底破开了周密最后的手段，将这位搅动诸天风云的反派彻底斩杀。而剑妈也在这一剑过后，耗尽了所有神性与力量，身形渐渐崩散，化作漫天光点，飘零于诸天之中。幸运的是，那份在与陈平安相处中渐渐觉醒的属于神仙姐姐的人性，并没有随之消散，而是永远留在了陈平安的身边，陪伴他走过往后的岁月。剑妈，她是杀道之巅的无上神明，曾以一剑定诸天秩序，让万灵俯首，让神魔敬畏。她也是陈平安生命中最温暖的神仙姐姐，愿以一生之力护他周全，陪他成长。当冰冷的神性渐渐褪去，当温暖的人性彻底觉醒，这柄曾横扫诸天的无敌之剑，终究只为一人而悬，为一人而鸣，成为了剑来世界里最动人的传奇之一。